大家好，欢迎来到海之韵画廊听画的故事，我是刘淑玲。我们今天非常荣幸邀请到本地画家巫思远来到节目，跟我们分享他的画的故事。老师你好。你好，早。好，我们今天来到了老师的工作室，老师可以带我们参观一下吗？哦，我觉得这地方挺大的哦。对，这个是我大概7年前买下的一个工作室了。哦，对，OK，所以我们透露一下，我们现在在 Woodlands 啊，这边算是对 Woodlands 还是三宝啊？应该是属于介于三八湾跟Woodlands OK， 那个边界呀，是在这里啊对，所以这个工作室是你买下来的啦。对，7年前了。 OK，对，这样我们可以看一下，我工作室大概就分成几个部分了。啊，是一进来啊，这边就是一个储藏室。储藏室因为画画通常都需要比较多的一个储藏室。对，就好像我们需要这种很以前的作品啊，储藏室来的。是。对啊，可是老师的作品都很大哈，那个一般上都中型以上，都是中型以上，大多数都是画油画。基本上我都画油画，都画油画。对，OK。早期才有用 acrylic， 早期才有 acrylic。对，OK。然后那边是我的休息室啦，还有一个休息室，里面有一个休息室，这有一个小房间是休息室所以我可以在这边过夜啊。哦，OK， 说这地方很大嘞。大概一个5房室的空间。哦，OK，然后来到这边就是创作空间。这边就是我的画画的地方。OK。这是一个画画的空间。所以这个画画的空间就很大了，所以很适合你做这样大的作品。对。因为以前地方不大嘛，所以一般上我们创作就会被那个空间有局限了。是。你空间多大，你就会多大的创作。对，所以空间是大一点的空间就可以创作比较大的作品。是。还有这边的那个屋顶也比较高，所以空间也比较。对一般上industrial 都稍微比较高。好，我们刚才就参观了老师的工作室，我们现在就要谈今天要跟老师谈的作品。老师现在是在创造新的作品是吗？对，我在准备这7月1号的一个联展。对，就跟本地2个很资深的艺术家一起展。可以。就是一个就是王景老师，还有另外一个是Milenko。Milenko 是他在拉萨艺术学院执教的一个老师。对。OK， 所以这个联展是自己3个画家一起来有一个主题的吗？还是为什么一构在一起做一个联展呢？因为那个时候，因为我跟王景基本上是一直都跟这个 Art Commune 有合作。OK。然后那时候他们这个负责人就说可能要找一个联展，然后希望就是找Milenko了，因为Milenko以前没有跟Art Commune合作过然后画廊也很欣赏他的作品。所以想就是找3个人一起来联展嘛。我可能也因为我们3个人的年纪都不一样嘛。因为我58岁嘛。然后王景老师大概82。是。Milenko 大概是76。OK。所以可能就想介绍一下这个3个不同年龄的画家创造新的一些观念。可能3个画家在一起可以擦出一些新的火花啦。对。所以其实有时联展有这样好玩的地方，就是因为3个画家不同嘛，所以互动也不同，跟个人展是有点不一样的那个概念。有一些故事可以讲，有一些话题可以讨论。是好，所以我们今天跟大家介绍的就是7月展览的作品。对。OK， 就是我们背后这个非常大的一个作品，所以这个是油画啦。油画。对。OK， 所以所以老师可以谈一下这个系列的那个主题是什么呢？是我这个 exhibition series 它的 title 是什么？它的题目是什么？好像还没有还没有出来。OK， 可是你的画作的主题是什么？我基本上因为我的创作就不同的年代，我就有不同的主题。是。那么我个人一个很简单的想法就是，
我作为一个艺术家嘛，我的创作基本上就跟我的思想，跟我的一些对社会的看法都有关系的。那么就好像我想的东西就是我画的东西，我画的东西就是我在想的东西。就是在现在那个时候创作的时候，就是在思考的东西。对，所以我是觉得做一个艺术家，我在不同年纪的时候会有不同的这个issue嘛，或者不同的 concern， 不同的想的东西嘛。所以我觉得可能这个时候我年纪比较大了，然后对一些政治、对一些社会问题比较关注。所以你就会发现，我就近期我就创作比较多一点，跟一些社会有关系的一些事情嘛。所以老师的创作概念是很有点不一样的，因为有些人可能他们画一个题目或一个主题就一直是这样的主题，可是我们看一下老师这边的作品，大概看一下啊，所以好像我们这个是去年展的对吗？对，你看去年展的就好像非常的那个抽象，然后又是非黑白的，没有这么多颜色的啦。可是你看今天的那个画呢，就很不一样，对吗？就变成很有颜色，然后又很突出，然后又有人呢，有故事在里面。所以老师的那个作品可以有很大的差别，不同啦。就是说不同的，对啊，因为之前的那一系列，我在想的就是，好像这个系列是在想什么呢？就是我们的环境啊，我们的环境就是基本上就是我们以一个新加坡来讲我们的其实没有什么自然环境，对吗？因为我们都一直在progress 嘛，一直在更新嘛，所以更新是很重要的，所以我们经常必须要reinvent， 他们讲，或者是其实在新加坡很多时候我们其实做了很多 destruction 很多东西建了又拆，拆了又建，建了又拆，拆了又建。所以当我在想这个问题的时候，我是觉得很多东西就是一个一直在动，一直在变动，所以我这些画你看的时候，你很难有一个集中点，因为它一直在变。OK， 所以我们早上看到这幅画，就是因为这样的感觉，所以没有那个你所谓的集中点跟那个focus 啦，是，就好像一直在动这样，一直在动的，所以你每天在看它都不同的东西。这个我觉得是我们新加坡环境的一个也可能是因为我们小城市吧。是，还有必须要改变。还有政府一直提倡 upgrading transformation。是。但是有时候你不觉得那个 upgrade 到底是有真的有作用吗？是，因为 upgrade 又 transform， 就是说我们一直在改变啊，还有步伐其实很快，因为一直怕跟不上，就好，所以这个作品就表现的那个没有捉摸不定的那个一直非常 fluid 的感觉，一直在变动，很 fluid。OK， 所以那个时候有这样的想法，所以画了这样的作品。所以这个不同的想法，所以这次又创作很大不同的那个颜色。说为什么 ？OK， 这个的想法是什么呢？基本上当我在画人物的时候，可能就是对目前近期的一些社会的局势的一些影响吧。然后之前我画的很多都没有人物的。是。所以这次我是想尝试，其实几年前开始，我第一次画人物是李光耀。然后过后我就想尝试画一些就是人性的一些问题啦。那么之前我的画很多都是以灰色为主，是，因为我画的都跟环境有关系。然后这次人是很 colorful 的，所以鲜艳的人是很 colorful 的。然后我就觉得就很自然了所以当我在画人的时候就用了很大量的颜色啦。而且比较 pop 一点点，是，会有一点 pop 的感觉。是想用一些比较幽默性的方法，因为我画的那个题材有点严肃了，比较严肃啦，比较严肃，然后有争论性，所以我就不想用太
太严肃的一些色调。OK， 就用了大量的颜色啦。就是用这些比较亮、比较可爱的颜色来表达一个可能比较沉重的那个话题啦。对，不过其实我也是在想，怎么说呢？我们英文讲 sugar coat 嘛。对哦。OK， 所以是故意要 sugar coat， 还是要提醒我们不要 sugar coat？ 我觉得很多事情，我们就是我们所看到的、所受影响的，其实都是经过 sugar coat 呀，所以有点美化啦。对，因为要甜你才可以接受嘛。是。不甜你可能就不能接受啊。是。这个我觉得这是一个一个 irony 啦。是，对。我觉得是一个 irony 啊。对。所以我运用的也是很多，有一点 irony， 有一点那个黑色的幽默一点点。是，就是让我们可以更进一步思考啦。就希望能够capture attention， 然后我觉得艺术作品必须要它必须要不只是打动你它要让你有点不舒服。是。对，因为如果我们有一个信息的话，一个讯息的话，我们要让你做一些的一些 action 的话，就要让你觉得不舒服，对吗？是。如果生活一直安逸的话，你就觉得这样是很美好的。可是如果我们可以提醒一下，其实有一些问题我们要做一些举动采取一些行动的话然后是在不是很安逸的时候，我们才会想到，就是很奇怪不舒服的时候，我们才会想到。是让你稍微不舒服一点。是。但是又用很甜、可爱的可爱的方法。你觉得又甜，但是吃下去又好像有点不舒服，吃了又有点苦这样。是，所以这系列就基本上就运用了大量的颜色啦，大量的颜色，然后一些比较幽默的一个方法，然后这系列基本上那只马，就是因为我可以说这系列的主题都是会有马人，对，然后都带着那个gas mask。OK， 都有 gas mask， 说3个啦 ，mask， 马还有人。是OK。因为 gas mask 是因为之前2年前我做了一个展，就跟那个香港暴动有点关系了，是从那个时候开始已经有这个人物的系列了是。因为那个时候我就发觉到，其实也不只是他了，然后美国川普上台之后你就发现其实 truth 就变成一个很 clear 的东西了。是 ，What is truth right？ 对，真相是什么？真是假你也不懂，好跟坏也很难分。是。然后再加上我们现在的 social media 嘛，然后又 AI 啦，所以很多东西其实已经我们已经模糊不清的我们已经很乱了。其实这个世界很乱。是真真假假是有点难捉摸了，现在其实是。然后那个时候我是想，因为你就发现，戴着那个 gas mask 的不一定是坏人。不一定嘛，对吧？可是其实真的，老师，因为现在好像我们以前戴口罩的人就是好像是犯了法还是贼啦还是什么，可是现在你不要让人知道嘛。对，你要神秘你才戴口罩嘛。可是现在每一个人都戴口罩了，所以突然间戴口罩并不一定是好像你说的坏人。所以不露脸的不一定是坏人。是。然后你看那个美国的 Avenger 嘛，他们全部都戴。不是全部对，我们的英雄都有，我们的英雄都戴着面具了嘛，对他不一定是坏人啊。是，所以就有很奇怪，就是就是真假好坏，其实很难分的。是也提醒我们不能说这么快去判断一个事情有时需要思考一点，对，去想一点，所以才会用那个mask， 那个 gas mask 其中一个 symbol 啦，是。然后另外一个就是那个马。这个马又是那个 carousel 的嘛？对，这个就是那个 merry go round 的，对吗？merry go round 是，我觉得因为什么呢？因为他们都有这个，因为如果是普通的马就不会有这个 stand 嘛，对吗？所以是这个 merry go round。其实它是 merry go round 的马那么我为什么用 merry go round？ 我也是在想基本上就其实整个系列也会想到就是权力啦。权力基本上以前有权力的人才可以骑马啦。
只有 king 王跟 knight 才可以骑马嘛，是，普通人一般他不能骑马的。因为现在社会只是有钱人才可以骑马嘛，对吧？是，所以这个是权力的一个象征啊。然后另外一个，我想为什么我用那个 carousel， 就因为其实一个梦想嘛。其实很有钱的人，其实他们都很有梦想的。对，而且我们小时候嘛，你骑在上面，你就以为你就是王了嘛。是。所以它是有一种那个。有一点有点讽刺性。讽刺他们，因为他们做的并不是一匹真的马，它只是OK， 所以他们其实以为自己好像非常有成就，可是其实也是可能是在一个游戏里面，也有可能啊。不过可能因为他们很有权利嘛，所以这个游戏是由他们自己来玩的。然后另外一点就是你也会发现到，其实权力是一个 merry-go-round。就是先你，然后我，明天他这样。其实就是那几个在玩啊，我们其实没有办法，我们一般普通人是只能够看的。是没有办法上去玩这个游戏。对，所以只是通常我们画画就是用不同的 symbol， 然后把它组织起来，然后就看它，因为 symbol 之间可以有互动。可以有 conversation 嘛？是。但是它那个 answer 不一定会有很特定的一个 answer。这是我在想的一些东西了。是。所以用的这些symbol 就是我在思考的一些东西。所以来象征不同的东西啦。所以刚才我们讲有那个马，还有人，对吗？所以这次把人放在画作里面，是因为我们要谈人的故事吧？这次，对啊，基本上这系列就是以人为主了，因为我们社会上基本上，因为其实有人的地方就不会有安宁嘛，是吗？对不对？对啦，因为人就不管说我们影响到是我们嘴巴，这是最大的问题，嘴巴就可以创造很多对不安宁的事件。尤其是现在了，而且现在根本不用嘴巴，你只要打字就可以了。是。所以这个系列的那个主题是要表现的是我们现在社会的那种虚拟的真与，也不只是虚拟了，可能我觉得现在真与假的那个也其实我们社会一直都有动乱动乱的感觉。最近的动乱也是就是一直延续嘛。是，好像缅甸的那个斗争啊，或者是那个伊拉克不是那个什么乌克兰的战争，所以这些我都有，都有在画里面呀。是。然后就那个南韩小伙子一直要高射炮啊。对，还有其实台湾跟中国也是有点都一直会有只是一些比较那我们作画就是借这个题材，发挥一点我们的想象力，是调侃一下别人，调侃一下自己。好，所以 OK， 我们就再仔细的看这一幅画作。OK， 老师，那个为什么要放这个海水的地方呢？其实你这幅画还有好像是地图是吗？它 OK， 你知道以前就是在法国一个名画家，他画了一幅拿破仑，他凯旋归来的时候，他不是坐了一匹马坐了一匹马嘛他骑在马上，然后手举起来，你知道拿破仑那么他画了一幅，那个时候我是想到他那幅画但是这个是反过来了因为他的马是他从这边来的，然后他只是单一个人所以我只是借用了那个 format 啦，就是一个战争，一个凯旋归来的一个感觉。但是我换上了这个，可能你仔细看，你大概懂我在讲谁了因为最近一直在在试飞弹的嘛，是南韩的那个，是，其实我觉得他头发很像他，对是故意的吗？对，基本上就是在影射啦，是，还有那个他的这种比较那种手势。
那个手势我就不懂他有没有这样做了啊？就是那种那种比较 communist 的手势。没有，我是觉得因为冲啊。就讲冲啊。对 OK。其实我创作的时候就是我用 cut and paste 的方式。我就找这个概念放这边，然后那个 symbol 放那边，头放进去，手都是我的手，所以所有的画的手都是我自己的手。你自己的我自己的手的那个我自己的手，cool。因为手要画的比较细腻，所以要有一个 reference 嘛，所以手都是我自己的手。所以你自己 model 你的手，然后再画。因为不可能找照片有这么清楚的看得到那个手。都是我的手。cool OK。可是这个导弹很漂亮哦，这么漂亮的颜色。不过这个导弹对，好像铅笔这样。它其实比较像那个你去游泳池那种叫什么？那个 float 它其实不是真的导弹，它是 float 来的。因为整个主题是一个游戏嘛。它是个游戏来的其实好玩的。人生如戏嘛，就其实是一个游戏是。每个人都在玩游戏，就是有权利人他们玩他们游戏。是。所以这是他们的游戏来的，他们的游乐场。还有那个 float 也是，其实因为这边好像那个鲨鱼的 fin 啊，所以有一点好玩的那个 float。因为我看 float 不是有时候你要有缝的嘛。对所以才那个，所以不是真的导弹呢。不是，它是一个 float 来的，它好像 rubber 或者是。因为我们在一个很梦幻、很游戏的那个这个 merry go round 的这个 carousel 里面，所以是在一起的。是。背景有时候就是可能对那个艺术历史比较认识的，他可能就会大概看得到了。但是有另外一张也是类似。对。OK。我喜欢它的颜色。其实有时我们看到颜色就先吸引上去，看到作品，然后才会仔细看其他的细节啦。对。所以颜色也是很重要。其实是一般都是这样。都是先看颜色。因为我们都被颜色吸引住。是。还有我发现这都有 outline 都有一个黄色的 outline 对。就是故意把它 outline 出来。你看以前 Renaissance painting 他们画 angel 的时候他们都会有个光环。是光环。OK。他们都是他们都是OK。所以才把这个有权力有 power 的人，才 highlight 这样啊。对。所以才把它神化一点点。是 so cool。好，可是为什么要做这么大张的作品呢？也是跟那故事有关吗？其实我们画画有时候其实很简单嘛。如果我画这样一件作品，我就画这样小张，它缺少力量所以一般上画作大小它会呈现不同的那个张力也不一样是。所以你画人物有些东西画得太小，你很难，好像这些对，这个就没有这么多很难 impact 很难画。对。是。还有大张的大张跟小张的话真的是，所以要创造的故事就可以让你有知道要作品要有多大的那个。是。没有，而且另外一点就是因为我跟2个很资深的艺术家一起联展嘛，他们的画作也是很大，他们的画都是很大的，对吧？他们没有小画。是。我就觉得因为以前我大概都是这个 size。这个 size OK。然后我就想我可能要画大一点。我知道他们的那个老师的作品都是很大的，他们都很大。最近看过的都是很大的。而且我觉得那个题材方面也需要有一个 size 你才可以把那个力量把它带出来。是。那个故事可以更。这个是你画过最大的作品吗？有4幅，这个2米2米的有4幅。有4幅。2米2米。你看2米2米都比我高。还好了，不算大了。如果你看米兰沟跟王景他们更大。更大吗？他们的画比这个还大。OK。因为米兰沟的画室也是在附近。他的画室有6米高的。他画非常大。好 OK。这样我们再看下一幅吧。所以这一幅呢就 OK， 我可以看得出比较小啦。然后我们的同样的构图，我们有一个人，然后有一个马，还有一个马，然后那个马也是一样是那个 merry go round 的那个
感觉。可是这幅画他拿的就是一个玩具啊，兔子吗？对，兔子玩具哦，为什么呢？其实这张画，我是联想到，你知道德国艺术大师 Joseph Beuys 啊？华文我不懂讲Joseph Beuys 呀，他在65年的时候，他就做了一个 performance，他做了一个表演艺术，在一个画廊里面，然后他就基本上他把他的脸涂成金黄色，然后有淋一点 honey 啦，然后他就抱了一只死的兔子，我不懂那只兔子真的是不是死了，它是死的兔子了，在一个画廊里面，然后他的题材是 explaining pictures to a dead hare， 就是对着跟一个死的兔子解释一些故事，解释一个art解释 picture， 然后他就抱着，然后他的表演就是他会去到，因为那个画廊就吊着不同的花，他就会去那边这样解释，但是观众是在画廊外面的啦，在玻璃外面，所以好像是在看电影一样所以他是一个这样的一个表演那时候他第一个表演，所以是一个很重要的表演。可是他的那个概念是什么？为什么要拿一个死的兔子，然后跟他解释艺术品？有很多不同的 symbol， 他的 message 是什么因为他把头涂成黄金，那黄金就代表太阳嘛，力量是。然后哈尼是甜蜜它有它的一个意义。然后兔子对于他来讲是可能在罗马是一个resurrection resurrection 就是我们好像 Easter Sunday 那种，不懂它有不同的含义在里面。不过我自己在想的时候，我是讲因为它的 title 嘛 ，explaining picture to a dead hare。它的title是 explaining picture to a dead hare。是。有点讽刺啦，是就这种跟你讲你也不懂嘛，是，他都已经不在了，对啊，他有跟一个兔子讲有什么用？是，你也听不懂，也没有意义嘛，就是其实是没有毫无意义的啦。是，然后我就在这张我是在想，就是现在缅甸的一个问题啦。所以基本上你谈 peace 就等于跟一只死的兔子在谈嘛。是，没有什么没有用啦，没意义的嘛，他只是做戏。是，所以就画了这个军人一个军人然后他很仁慈嘛，他抱着一只，其实军人抱着兔子肯定是抱着一个洋娃娃的兔子，是有点那种，你懂吗？就好像他应该是拿枪的嘛。对，是有些是很大的那个contrast 的对比了，因为是军人嘛，为什么拿着一个小孩子的那个玩具所以这个不只是兔子啦，这个好像一个小孩子的玩具这样，所以有点不一样。对，然后骑在一匹就是好像好像是有点慈悲还是宽怀的，可是其实而且他的手势是一个刚好我找到了那个 Joseph Beuys 他表演他的手势也是这样所以感觉好像是好像妈妈是布达，好像是对。我是很和蔼的那个感觉，我是觉得这个挺有趣的，所以就画了一个这样的构图。是，是很有趣。还有这个手是你的手啦？对 ，cool， 也是我的手。是 ，OK。然后这个 background 就是有没有什么特别呢？之前这个背景，其实这个要讲到因为之前我2021年画的那一系列就香港暴动有关系的我的背景处理方法是比较没有那么的graphic 是比较偏向那种绘画的一种方式但是我觉得我看了那个画面，我就发现到其实因为我是西洋画的嘛然后看了整幅豆腐，你会感觉到那些画稍微比较偏向西方了，西方的影响很大所以我画了一半之后，我就觉得我要怎么样把我的艺术的那个画面
那个感觉拉回来东南亚，呀，所以我就开始运用了大片的那个颜色，平涂的，平涂的，呀，因为我是想到 batik， 呀，所以我刚才看到我就觉得有点像 batik，我想到 batik，然后因为东南亚一般上其实我们的艺术很多色彩都是亮丽的，然后都很多平涂的方式，呀，还有很多 pattern 啊，对，很多 pattern 是。但是如果我们看意大利的文艺复兴都是写实，都是都是很唯美的，都是这样的一个颜色，比较都比较有一种modeling 的啦，就是光暗啊，好像这样，这是文艺复兴的一种方法。是。但是 pattern 又不太一样，所以我就觉得，哎，我要讲把两样东西，因为一直以来我都是想，因为我是西方教育的嘛，所以我在想要讲把这个东西方融合起来了，所以背景就开始采用大量的平涂的方式，就用一些 pattern 这个其实都是 pattern 来的。对，其实第一次刚才看的时候，我是觉得有点好像马来人的衣服那种 pattern 那种，所以是有点比较 Southeast Asia 的一种感觉，所以是很有趣，因为这个 Merry Go Round 是非常西化的一个，对，西洋化Western 的那个 icon 处理手法是，所以是这样有点中西合并这样，所以这个就是我们新加坡画家的一个非常特别的地方。我们每次都会想到，我们虽然是可能从有些画家现在从比较西化之后，可是我们每次都会把我们原本的元素的地方放在里面。是啊，就是要自己要找 identity 啦。是对。可能我们年纪大了就年轻的时候没有想这样多，年纪大了你就要寻根嘛。是。对，要找自己到底是什么，对吗？对，就是一直在琢磨这样。是我很喜欢它的颜色，我很喜欢这个颜色。然后画着，其实我一边画就有时候我画就没有把东西想得很清楚的，是吗？因为我通常创作的方式是我是视觉的，我想东西我是 image 的，所以我是看那个 image，给我一些启发嘛，然后有些东西是慢慢再去想，慢慢去找一些资料，所以过后我就发现我找到，因为有人跟我提起，他说，你画的马。因为马其实，在那个 Bible 里面他有提到马是那个，他有讲 Four Horsemen，Bible 有讲 Four Horsemen，他是一个议员然后他说会有4个人骑着4匹马，一匹白马，白马是 conquer， 红马是 war， 灰马是 famine，然后一只红，一只白。还有一只是red，所以4个骑士会骑着不同颜色的马，来到这个世间，那个可能就应该是世界末日了，所以才会用那个颜色吗？其实我也不是真的故意的，所以我没有完全用那个颜色，我没有完全用，就是有这样的，只是我觉得挺有趣的哈，是，还有所以我很好奇的是，就是老师就经常要看书，然后去因为你从很多不同的地方有不同的概念嘛，不同的 idea， 他会给你 inspiration 啊。Food for thought。所以可是说你经常会看书，还是看作品，还是什么呢？我不是还是会出国，还是可能就不同的管道来吸取这种知识。有时候是看书啦，有时候跟人家聊天对。还是经常会出国去。以前就年轻人会经常去看去美术馆以前都是。出国就是逛美术馆是，OK，是啦，所以才会有经验才有这种不同的那个。可能你年纪大了就OK 了，你不要再讲你年纪大了 ，OK， 很多画家会觉得才算几岁吧。不过我觉得可能我很多朋友都是教徒了以前我很多朋友都是教徒，所以我觉得不懂为什么我的画经常都好像跟这个宗教是有点耳濡目染。这个应该是我在想，可能
反正宗教 anyway 就是一个 philosophy 嘛。是。然后我对 philosophy 是蛮感兴趣的。是呀。其实画家要做这样的作品的话，是要很多思考的。要经常就想咯，想东想西呀。是。还有另外一个很好奇的问题是，你已经先想好 ，OK， 我们要有马啦，有人啦，有马，要创造什么故事，然后才开始动笔的吗？基本上我要先做构图的。OK。因为之前我画的抽象画是没有构图的我就是边画边因为抽象画一般上不做构图了。是。然后我再画这些人物就比较戏剧性的东西我要做构图我一定做构图。构图还知道 OK， 我们这个为什么要放一个马？为什么大概有军人？为什么要放一个兔子我要先做构图。OK， 所以才会有这样的那个画面。对。好，我们现在在讲另外一个作品，老师，这个是 Iron Man 啊？对。这个是开始的时候那个 idea 不是 Iron Man 的其实开始的时候就是戴那个 gas mask 然后有些时候是我就想我很多东西没有想清楚的，就是有时候会边想边做，或边做边想是。对。所以为什么 Iron Man 呢？OK， 这个人是谁？这个故事是谁？有没有某一个人还是？他其实有很多可能性有很多 clue 的很多 clue。你如果仔细看，你大概会看得出。OK， 我只知道他的头发是白的。然后这个邻国的一个OK， 但是我讲这个衣服很熟悉。那个我们的现在几岁？90。对。90多。Mr. M。是。可是为什么要让他戴那个 Iron Man 的吗？因为到最后我就发现到，不错。因为他就是 Iron Man。对吗？是。他真的是 Iron Man。是。Iron Man 是每次拿着一个金铁锤一直要敲人。敲了90多年了，他还是要敲。是。cool。只是一个调侃一下。可是为什么放这个美国的？没有对不是美国 ，sorry。所以我说这个是 clue。对，这个就是 clue 来的。对。其实蛮明显的了。是，刚才我没有注意到。然后背景的那个也是很我们的 Malaysia 的那个，因为那个是 style 国花。OK。因为就突然间跑出了一个 Iron Man 是，其他都是戴着那个 gas mask 嘛。是。然后不过这个也可能是接下去可以创作一个新的一个系列呀。因为放那个就是好像我们刚开始讲的时候，那个戴着面具有不同的面具嘛，所以因为我们的那些英雄，其实我们没有想到，其实 Spider-Man 他们也是都戴着面具的，都戴面具的，所以他的面具真的是英雄还是坏人呢？也不一定了，是，所以我没有说他是坏人啊，我觉得他是 Iron Man。是，所以很好的，他也是英雄啊，算是啦。其实我们也不能讲说他做了这么多对国家的贡献，之前的贡献是。可是就是说，其实我觉得每次，其实因为这疫情过后开始戴口罩，然后我开始发现，其实戴了口罩有很多不同的感觉的。我戴了口罩之后，我就比较敢一点，有信心哦。是因为你不怕人家认得你的，讲话大声一点，还是随便，不是我说我啦吧，你随便丢垃圾，你都觉得你勇敢一点哎，因为你不怕嘛。对，比较有信心。所以因为蒙上了人家，对，还有最重要是看不出表情哎，只是看到眼睛而已。所以对个人来说，我觉得有一点赶一点，凶一点。最近我出门，我喜欢戴帽子戴帽子，然后以前戴个 mask， 哇，那个好像很是，所以其实这是戴面具会有很多不同的，让别人看到你有不同的感觉，你自己戴上去你都会有不同的感觉。对，对。还有，如果你戴一个英雄的面具的话，你也可以自己觉得变得像英雄。对，自己也放大了。
是放大了自己，是很可爱。对，是的，所以这张就比较不一样了。还有那个旋转木马的那个马的那个表现方法有没有什么特别？有时就是这样的 angle，有时是那 angle，没有什么特别了，还是为了这个故事而把它放在？它也没有太大的特别了，因为有时候就是因为那个构图的需要嘛，所以它一般上都是一个侧面的，是它没有说正面的那个正面可能接下来会有呀，不过目前来讲就因为也不多嘛，我才就只有9张而已。现在创造了9幅了。不过木马的也还没有9幅，对，OK，因为是不同的表达方法，是。然后这个木马，因为我就发现到，其实这个carousel horse 嘛，一般上，其实这根东西也有一些讽刺性啊。是，尤其是你看有些可以断的，每一根都很大的，它不是断的，它就是蛮大的，而且蛮大的，金黄色，因为其实我画了之后，我有一个朋友，艺术家朋友，柴禾，他就说，你知道吗？有一些tribe，African tribe 他们的族长如果地位越高他就因为以前的土著，他们会在这个四处带了一个那个带了一个 object， 就是一个好像一个盖住的一个东西，尖尖的所以它地位越高，那个就越长。OK。然后我在画这批的时候，我就发现，刚好有这根东西就在那个部位。是都是。所以我其实有很多我强调了那个我强调了它然后可能你还可以感觉它是有喷射的。是，我在看另外一个，有蛮多一些好玩的东西啦，在里面你细看的话，好像有点，是。刚才其实我也是要问你这个竹子的，因为当然你就是 logically 啦，旋转木马就一定会有这个然后它一定是粘到上面的，可是为什么我们一直看到这个？它不可能是悬在半空中的嘛。是。因为画反正就是一个 imagination 嘛，它就是一个幻想。是。对。所以有很多好玩的地方哦。你觉得很好玩吗？我是觉得好玩的。你可以放不同的那个有很多象征性的东西在里面，象征性对，蛮好玩的。所以这样画的这种作品，就跟好像我们画抽象画很大的不同。当然不一样，是，因为这个很多隐喻啦 ，symbolism 在里面是，抽象画一般上就没有那么因为抽象画就各花各入看你要看什么嘛。是所以玩颜色，玩 texture，这个就比较多about symbol。就好玩不同的感觉。画的很过瘾很过瘾。其实真的慢慢的看你画也会很过瘾，因为你自己看得到那个，好像你讲的那个 clue 对吗？小小的提示，然后你自己去猜一下是什么，这样也很好玩。我会在里面放一些不同的 clue 在里面，好像这样一个。是，好，这样我们再看这幅 ，OK， 这幅是我是站这里也是了，这幅颜色就比较暗一点的。因为这是前面应该是第2幅第二幅，就是这系列的第2幅。那个可能处理手法也稍微有点不一样，是有点稍微不一样没有那么亮丽对，颜色比较暗一点。我最后一张就很亮丽前面那个还没有那么亮丽。等一下我们再看最后一张的分差别。好，这个是美国的军人吗？不是。你不记得？那我们是两年前还是什么？不是有普丁骑着一匹马，光着身体，他很喜欢。是我们的俄罗斯的军人。对，是吧OK，所以他们的身材才这么漂亮。我是夸张了，可是他们真的是要来显示他的那个美丽的那个。OK， super cool， 所以马才是黑色的。因
为我看到这个我还以为是因为它要解放嘛。哦，所以因为这系列的话，华文名称我没有了，我的英文名称是Romance on Hobby Horses。Romance on Hobby Horses 啊 ，Hobby Horses 那个 Romance on Hobby Horses， 然后2点，然后这张叫 The Liberator。这张叫 The Liberator 这张是 The Iron Man。OK， 那张是 The Dreamer。The Dreamer 就是那个刚才那个。对呀。这张是 The Liberator。不为什么 Hobby Horses？Hobby Horses 就其实是在西方 Hobby 啦 ，Hobby 就是他们会拿着那个棍，好像玩具嘛。它是一个游戏来的 Hobby Horses。OK， 就是有点玩的性质的那个。因为Romance of the Three Kingdom 嘛。它讲的就是战国嘛。奇怪为什么要用 Romance， 对吧？对咯。所以我就觉得，可以啦，我的也是 romance 嘛，还是春秋时代 romance 嘛。对 ，Romance of the Three Kingdom 嘛。是。所以我的是 Romance on Hobby Horses 因为它是骑在那个 Hobby Horse 就的不同的。有一个我们不同动荡的时期啦。其实三国的时候也是动荡的所以这个也动荡的时期。是啊，因为对他来讲，他其实是一个 romance 嘛。是。对，他都不觉得他很残忍，他觉得他是在做一件好事嘛，他是做一个cool。所以的 Liberator， 然后我就故意其实他拿的是那个美国。对咯，所以我才以为是那个。对，是吧？那个 soldier 这个部分就好像那个我们的那个俄罗斯的我是影射啦。是。对。是很好。OK。所以这个盖的部分就是。其实是乌烟瘴气。乌烟瘴气。乌烟瘴气啦，所以才会盖了一点那个。因为你一般上如果你拿着一个火炬的话，你应该是照亮。是。但是它其实没有照亮啦。它还带来更多的混乱，对吗？OK， cool， super。OK， 这个颜色就真的比较暗。还有这个为什么一直很像 map 的感觉那个 world map 的那种 land 还是 floor 还是 geographical map 的感觉。对，是呀。那时候我在画的时候，也有这样想啦。但是我没有说我要去画 map 吧。不是故意的啦，它一个 section， 就好像有点 map 的感觉。然后这边又比较多颜色，上面又比较暗一点。对。因为这个之前我在画那个就是香港暴动，就是已经有用这样的一个方式来创作。这个。对，这种块状的然后流边的平涂流边的一种方法。因为这个其实是有东西在烧嘛，烟雾是只是呈现手法就比较平面一点点了。是。还有都是 highlighted 的有流边呢，把那个边流出来。是。流边我是觉得对我自己来讲，我觉得挺有趣的。就是你这些画，其实你看它都一般上你看一张画，我们很讲究就是那个harmony 嘛，是你东西其实要和谐的，要看不出边的，是，要不要看出边的不要给人感觉有边的对。但是我这系列我就其实我故意把那个边加强让它更明显更明显因为我觉得现在哪来的和谐？根本没有和谐嘛。其实有很多 breakage 有很多 breakage。然后我觉得我们现在这个世界其实是不完整的。其实整个，尤其是我们现在 social media 时代，其实我们很多东西都是 cut and paste 的。是。我们是一个 cut and paste 的一个社会来的所以东西都是 cut and paste， 所以我要把那个 cut and paste 弄得很清楚，因为我的创作方式真的一块一块的话，就好像 cut and paste 这样因为它并不，它有 gap。是其实我们很 cut and paste 就有 gap 了，因为它不是 natural。因为很多时候你 cut and paste， 你希望把那个 gap 补起来嘛。是。但是其实它有 gap 的。是。你放大它是有 gap 是。那我觉得其实我们社会就是讲，它就经常会有 gap 的。你没有办法把那个 gap
呀，只是我们融合掉呀，没办法的，其实那个是欺骗自己的。是，除非它自然的本来就是这样的，当然就会了。对。所以如果是个，当然我们硬来的话，当然就一定会有这样的。是了。但是你看我们也那个是讲多了，新加坡一个这样multi society 嘛，你讲不可能。需要摩擦是肯定有的，要磨合，要变成很久才会变成一家还是一起。对，所以有些东西，其实这个也不是我一开始的想法了。哦。所以我说我通常我的创作方式是，我先做，我做了想了做，做了想了做。所以你一个这样的过程你就会发现，其实你可以跟你的创作学到东西的。所以就是说你画的东西可能是 unconscious， 它会带来给你一个你没有想过的东西。所以这是一个我的创作的一个方式。是呀。所以我通常说我不会想清楚的，我大概有一个 idea， 然后我会边做边想，然后你就会发现，因为你 keep yourself open 嘛，所以你就会吸收很多你意想不到的东西。是。其实老师要说的对，因为其实从画作也可以让你了解自己，一边越画越好。学弟为什么会想要这样？所以是一个两方面的沟通啦。就是你表现自己，可是画作也可以让你了解自己，就好像there's some unconscious 你不知道，可是你画出去的时候，你才发现，为什么我在想这个？然后代表是什么？所以画就是有这样的魅力啦。就看的人也是，他看到一个东西，可是其实。那个回馈给他的也是突然间可以了解自己，为什么我会看到这样呢？我现在心里在想什么？就是因为我们现在的人生活都很步伐很快，我们没有真的去聆听我们没有聆听自己去想思考我们没有真的了解自己，了解we take for granted 很多东西了。好像 make assumption 才是我们要，因为我们的步伐很快嘛，没有时间慢慢的想。所以真的是，我是这个 outline 的这个 idea 是很好，对你讲对，因为我们画现实的画，就是要 realistic 的画的话，我上次做过一个节目，就是他们最大的问题就是那个边怎么样融，对吗？所以我们在想，那个边太不能融，就变得很假。它不能够容忍那个边所以如果那个石头跟那个水一直不能好好的融的话，就觉得太假。所以我们就有不同的技巧啦，把它 try 一定要把它融起来，把它磨合起来，一定要把它是。可是 outline 呢，就是更要突出不能融的那个地方。所以是一块一块的把它连接在一起的。而且我觉得跟我的这个就是creative 方式很有关系，因为我在做 sketch 的时候我没有用我没有画稿的我用 computer cut and paste 的。OK 我是用 cut and paste 的。所以这个也可以带出我的一个创作的一个方式因为我是 cut and paste 的。是OK。所以刚才你讲在做稿的时候是用 cut and paste 的方式来 compose 的。我基本上是用 cut and paste 我就找不同的东西，然后就 cut and paste。OK。所以也是从那边也是变成真正的那个不同的创作的方法也是。然后从那边呢，我就开始领悟到，所以我刚才跟你讲，我们的社会其实很多 gap 的嘛，其实这个东西也不是我开始的时候这么样想的，我只是做完了之后，我发现，原来他跟我讲，是很多 gap 了，there's a lot of gap，然后另外一边过后，我是觉得，这个 gap 它也不一定是 gap， 它可能是一个光环。看你怎么去处理它了，就是所以才用所以才会用金色啦、黄色来。所以人物边我就凸显它了，因为它是一个光环嘛。是因为这个 outline 的颜色可以很多种嘛，你可以选黑色，你可以选很深的色，你可以选跟这个东西配的色，可是都是选金黄色这样。因为这个是这个光环的颜色。其实它这个是背景的颜色，因为我画之前我一定会。我上这些都是背景的颜色，我先上背景先上背景就是打底打底，所以有时候打底不一定要用白色嘛，一般上普通一般你打底那个打底的色是白的，是然后我就先上一层颜色，所以这个就是本来的这些都是本来的，所以你会看到有一些
line 的 mark，是然后这个是加上去的，有些是加上去的，很多其实都是本来的，它是流出来的，它边是流出来的，不是画上去的。是，就好像我们的 batik print style 是这样的吗？对对 base， 然后 we just print on it， 所以后面的 background 是 original 的。对呀，因为你画上去跟流出来差别很大不同，对，你没有办法拿到那种感觉，那个是不一样的。是，这个是流出来，这个是故意把它画上去的，有些是就是加重了。是那个 outline 用黄尽亮一点的颜色，是有一点。我是觉得有点希望的感觉了。虽然说我们不能清楚看得到，我们不是真的可以融合，可是起码是有希望可以。有希望啊！我可能是比较细腻个一点的，我是用一个比较比较黑色幽默的那种。它是神圣的嘛？是光环啊，他们想做神啊。对了，这个是只是差了没有那几点那个。对，已经是了。呀，OK， 很漂亮。好，我们再看下一幅吧。好，我们现在再看下一幅作品。所以老师，这是这个系列的第一幅画。其实这一系列第一幅。OK， 所以这个我认得是谁？对，这个是 Mr. Trump。可是 Yeah. 我觉得你把它画的有点太瘦一点。其实我已经加肥了一点，可能还不够胖。可是很经典的 ，of course， 我们每个人认得就是他的头发，还有他的每次穿那个西装的那个衣服。对所以第一系列就觉得要画 Mr. Trump。因为我觉得他上台以来他带来给我们很多震撼。是很多震撼真真假假，真的是很多东西是他说了算的。所以我觉得他是一个蛮传奇人物了。所以那时候就想到就基本上画他骑在一匹白马吧，白马王子嘛。然后其实这张画刚才我提到的就是有想到那个拿破仑骑着马改弦归来那一幅画其实也是有这个类似的，然后那个背景就有点类似，可是我稍微有做了一些改变了。是，所以它的这个马这个部分就比较隆重，比较大一点哦。马的头差不多，因为跟另外一个差不多。也是，对，对。可是这个是很适合 Mr. Trump， 因为他很喜欢华丽的东西，华丽的那个他是 on stage 的嘛，他是在舞台的人，所以他其实对，所以他是非常夸大的，马要夸大，珠宝要夸大，台要大。是，这就是 Mr. Trump 的。因为你讲到 stage， 对啊，因为我在画这系列的时候，我基本上就是把这个整个东西当成是一个场景，所以它不是真，它只是一个虚幻的东西。是一个场景就好像你去一个地方，然后谁都可以骑上去，然后拍张照嘛。这都是场景来的。是，整个旋转木马的那个地方其实真的是一个台嘛，因为你要踏上去那个台，然后再上。还有这个是旋转木马的这个游乐场的这个什么东西是很特别的，因为很多地方我们不是有真人看着你的嘛，可是旋转木马是一个台，然后每一个人就在圆在那边看着你。真的是算是一个很奇怪的台，而且很多人都喜欢骑然后大家都看着，其实也没有什么东西看只是这样旋转，可是我们都会看着他们在走转，是吗？可能因为当你在上面的时候，你就好像你讲嘛，你其实有在表演的某一种幻想，是你会有某种幻想、某种表演，然后你可能会放大自己，然后你自己觉得自己很伟大这样，你骑在马上。是啊，它很受瞩目啊。对，是啦，是。所以旋转木马其实有很多可爱的地方啊。然后有时又高，有时又低。对吧？然后又有音乐，所以整个这个构图也是让我想到很可爱的地方，也是因为你做旋转木马的那个经验嘛，都是有可爱的音乐啦，很好玩的地方，所以整个构图就有其他看画的个人的那个感觉啊。OK， 可是这个后面这个 background 就有点不一样哦，它的颜色比较好像是怕比较深一点。
可能用的颜色会比较强烈了，是比较强一点，红色就是黄色呀，就好像 Mr. Trump 那个火红的那个，呀，其实是我是觉得就比较适合他。是。然后刚才我讲嘛，那个在那个 Bible 里面的有一预言，四匹白马嘛，白马其实就是 conquest 啊，白马是 conquest。OK，所以那也可能也是了，因为所以有时可能童话故事有白马王子嘛。是 Mr. Trump 自己就把他当做好像是白马王子，要拯救美国这样。对呀。这张就是 The Voice of the People 了。The Voice of the People， The Voice of Him。 The Voice of the People， 因为他讲他是 The Voice of the People。是呀，所以创造了第一幅之后，再开始慢慢的创造其他的人物的系列了。其实那个时候我会一起做一些构图了。OK， 可是先动笔的是这个这张，然后从中才慢慢的去调和去改。所以背景用的也不太一样啊。是背景比较不一样。然后有时候会稍微，因为我以前画画，我蛮喜欢留笔触的。我挺喜欢留笔触，所以很多东西我不会说一定要弄到很平呀。我觉得 OK， 留笔触，缺陷美。留笔触是呀。是。呀，还有这个也是一样，我们有所以说同样的元素啦。我们从第一幅有马有人有 gas mask， 我们有那个 highlight， 有那个pattern 的 background， 还有我们的 very important 的那个 stick。Phallic object， 英文华文不懂讲Phallic object。还有我们的手。手就是自己自己的特征，手是自己的，对。好，其实这张开始画的时候，那个边没有那么清楚的。第一张我还没有想到。我刚才想问你，其实我不懂是不是没有这么清楚没有这么清楚好像刚才我们看那个 Dr. M 的就，我再加上去。是我觉得这边好像也是没有像刚才那个所以一幅作品是没有真的完成可以一直回来再可以这样说啦。因为完成只是完成那个时候完成所以有些人他可能画完几年后他可能会来改，也很难说。对，所以其实问题是什么是完成？对，完成是一个很长的一个步骤，好像我们的人生这样吗？这一点可能完成了，可能那一点还没有完，所以你要到了后面才知道什么是完成。对，要等我们进棺材才是完成，才知道几时是完成呀。所以这个完成这个概念是有一点不一样。所以都是2023年的创作，都是2023年，今年开始的。我今年大概1月多吧，就闭关。就在这边画了。好，我们就在看这幅是这个系列最新的画。对就刚刚完成。所以看得出这一幅就跟其他的有点不一样，那个背景的这个板灯就比较大一点像是比较细，好像是比较粗一点比较那个 bling bling 的对，那种感觉还有现在的那个 outline 也比较厚比较对这张会比较比较厚，稍微加强那个对，所以有些东西我就是想你会一边做一边想，然后同一个系列可能就在几个月你的东西也会改变我的是这样啦，我会的啦。是，因为你刚才第一幅画是1月嘛，所以这个是近1月，就是上个月的时间就慢慢的有一点不同了。我这个人是这样，所以有一个画廊老板说，你 very figure minded。可是我觉得这个不是 figure minded，这个是 progress， 一直会变化，一直会变得越好吗？对我来讲这是 progress 可能对于别人讲说，你很 figure minded 一直变。一直改变。还有我们这幅画的马也不一样了，因为没有看到完整的那个旋转木马的马，还有也没有那个那个 pole。对，那个 pole 在这边那个 pole 现在在这边的啦，不是那个上面就在这边。其实
因为我的 title 是 Romance on Hobby Horses。Yes, yes。其实这个 Hobby Horse 才是真的 Hobby 其实 Horse。这个是叫 Hobby Horse。哦。那个是 Carousel， 那个不是。那是 Carousel Horse。不过这个才是真的是 Hobby Horse。他们洋人玩的 Hobby Horse。说那个你的这个主题是画了这幅才决定是用 Hobby Horse？没有，我都在想有换了几次。因为这个才是 Hobby Horse， 刚才那个是 Carousel Horse。对，那个旋转木马的 horse。要用马作为一个标志是已经是定了啦，只是那个哪一个方法了。是。OK， 所以这个这个话就有点真的不一样。OK， 可是这3个人是什么故事？那个我就有些时候我觉得一张画不一定要有很明确的故事啦。它就是一个imaginative creative idea 嘛。是。看你怎么样把它连接起来嘛。是。因为很多东西都是一个象征意识嘛。是。因为为什么阿明本来就奇怪嘛，穿大衣对吗？还拿个玩具手枪，已经是不靠谱了嘛。是。对吗？然后还骑着一个 hobby horse， 就很奇怪，然后拿水枪，然后又戴着面具。所以这个是要讲的。可能我在画这个的时候，其实我是想到就是那有些社会嘛，他们拥枪是非常的普遍拥枪是非常普遍的对。然后当然，它整个社会里面，它就有很多有的争议嘛，对吗？关于拥枪到底是保护自己呢，还是对社会的一个害处？所以这是一个一直在争论不休的东西对于我们来讲，但是我们不可能拥枪的。对。所以在特别是美国了，一定有这样的那个讨论。是。还有，所以这个就是那些玩具枪。对，这个也是玩具枪。都是玩具枪。都穿着大衣的那个。穿着大衣，我觉得是一个当今 modern 一个权力的象征一般上有权力的，你看上台就是你讲 G7 什么，他们其实每个人都穿大衣，一定是穿大衣的。是。所以穿大衣，官不管是官有钱人对，有权有势的，基本上都是穿着大衣。是。可是我突然间看到一点，没有看到女性哦。因为真有女性。可是这个马的系列没有女性哦。还没有换女性所以其实我们好像没有那种比较问题的女性的那个领导哦。也不是啦。是吗？还是可能我还是比较属于可能我是男人嘛，所以画的或许对。不过之前我有画过女性。就是看那个可能就没有啦。我们女性比较没有问题，所以我们没有创造这种是非，所以这么多问题所以我们不有可能可以这样讲吧。所以反正因为男性比较好斗嘛。对，争权夺利比较感觉上比较好斗并不是说女性不好斗，她可能就比较low key 一点点我们比较浮在台面的都是比较男性。对，男性的那个领导跟那些刚强那种暴力的东西都是比较男性一点点的。是。所以我很好奇，你比较喜欢最后一幅还是第一幅？也没有说喜不喜欢只是这一张基本上我画完之后，它的画面感比较强。这张就后面的几张的画面感比较强。对，因为那个颜色对比。因为已经比较习惯或者比较熟悉了，所以。有些时候就是你画到后面，你比较清楚了。你想的比较清楚。是 OK。在前面还在摸索，到了后面。但是它有它的就是趣味性在里面的。因为还没有想到什么，所以有很多可能性。所以有时候就是你越画，所以我说我画画就是这样，就是边想边画嘛。所以东西会一直改变的。这个也是我创作的一个我自己的一个方式。所以你看我
画画就大概有30多年的话，你看我每一次我的画都是不一样的，所以你看我的画册啊，就好像对的，好像7、8个人，好像不同的画家的画，就说你放起来好像是7、8个人7、8个人的作品但是我觉得没了，这个是我的一个方式了，对。所以以后如果你做回顾展的话，人家以为是7个人的展览，因为回顾展有一个系列会很不一样的，会很不一样的，会很不一样是，对，是，但是我觉得有很多东西就是你仔细去研究那个它的思想背后，你可以它有一个骨架的还有一个 structure 了，你可以 link 是，因为画家还是同样一个人，对，还是同样一个人是，只是我不同的，基本上就是我说。不同的时期，我在想不同的东西，所以我的画就反映出不同的画面。是，就是我觉得这个是很自然的啦。对，不然因为我们不可能一个人活从30岁、50岁、60、70岁都是同样的感觉的嘛，因为你的周遭的那个环境也一定会不一样。是了。所以看的东西不一样，想的东西就不一样，所以才有成长的那个过程。因为我会成长嘛。是变老，想的东西不一样，关注的事情也不同。是，可是可能越老后颜色就越亮了。很奇怪嘞，是啊，对，我有一些艺术家朋友，你看他年纪越大哇，你看他穿着越亮丽，是越老越花俏。对，我们年轻的时候想要less pretentious， 越老就越好。可能年轻的时候想 pretend to be serious 所以你就对，要严肃一点。然后年纪大的时候所以因为我年纪大，不用想别人在想什么，你不需要别人的眼光，看你什么，反正你做你自己喜欢的。是，OK， 好，我们今天就非常谢谢老师，好，谢谢。来跟我们介绍这么非常还没有展出的作品哦，我们先睹为快。7月1号所以还会继续。这个是最后还再继续画，还会再画多几幅了。对，所以可能整个系列有10多幅了。要看时间啦。看时间。OK，好，所以我们就很期待几时展览的话要在7月1号在阿孔面呢？会在 Halu Trans 那个在丹江巴干那边呢。丹江巴干那边。对，OK。他们租了一个地方在那边展，因为他们画廊也不够大。他没有不可以放这样多大的作品。3个，而且是3个艺术家。是，所以就是很大的空间，看很大幅的作品，感觉都很不一样。对。我很喜欢老师这个系列的作品，因为我很喜欢颜色了。是啊，我想会应该因为颜色了。因为之前我都是乌漆嘛黑的，我就看到每天乌漆嘛黑。所以又有非常 pop 的感觉，又颜色又很亮，然后最有趣的是每一幅画都有很有趣的地方，可以让我们慢慢的思考，慢慢的去看，慢慢的去想。好，我们今天就非常谢谢老师来介绍这么多有趣的作品，还有希望你7月的展览展出成功。OK， 好，我们下次再看如果你下一次有新的作品、新的思想的新的系列的话，我们再来一定会有跟大家分享。好，谢谢你的访问，谢谢。好，我们今天就说到这里。OK，谢谢大家支持我们的本地画家，我们下个星期见。Thank you。